浪，我们种树忙，一棵一棵小树苗种在校园旁，挥挥汗，看看天，胸中的自信万丈烟，小树苗快快长，伴我一起闯进校园。今天很高兴说慈心有机农业发展基金会中区事业部，然后还有跟福智青年台中市政府一起合办一个这样子很有意义的活动，等于说我们很难得在台中市的这个市区那有一块这个公园预定地，然后能够让这些福智青年呢有机会能够来这边落实种树爱地球这样子的一个理念，然后这样一个很有意义的活动。看到我们有这么多人的这么多的大专青年一起来参与，其实我真的非常高兴。从现今社会的教育体系跟整体社会的价值观，对现在年轻人其实有很大的冲击。我们希望说，透由这样的一个种树过程，其实还是回到我们教育的最根本，让大家去重视这件事。看天空飞翔的大雁，倾斜在我笑颜，看着其实我们每做一件事情，其实能够影响的层面呢，其实是很广的。不要看说我们种下这小小的这一棵树，